我们的钉板拼图能够提高孩子的专注力。由钉板、双面卡片、11种积木条组成，随意挑选一张参考卡片，根据对应的卡片图案，在钉板上选择对应的空间点，用积木条拼出相同图案的形状。通过形状的拼搭，有效锻炼孩子的思维及空间想象能力。通过积木呈现出真实的图案，还可以通过积木组合出字母、数字、形状等图案。我们的玩具采用木材制作，色彩饱满，水漆上色，搭配20张双面卡片，更好地培养孩子的耐心、空间想象力及动手能力。